第一步，1斤干面3斤水，必须用浮动成灰白落灰，落灰就烫不出面。第二步，把它外面叫它冷却，冷却过以后，来回遮面遮匀。你要如果烫烧的话，手湿用水湿一下的手就可以用手把，不然的话就用锅铲上顶上一点一点的杵也可以。第三步，现在就可以挂钱了。挂钱就是面糊子，看见吗？面糊子就是给咱们在家蒸馍，跟和花面的是一样。咱们和花面是有面头，糖糕的作用是用生面糊，挂上面糊以后10分钟至15分钟就可以炸了。第四步，我跟你说包糖糕这个程序主要是掏窑收口。掏窑收口你要掏不好窑，掏烂了或者掏薄了，它就要泡汤。这就是掏窑收口，就是这样收口，看见吗？这是糟糕，我试过热量，但是油温必须达到170-180度，不能太高，但是也低了也不行。